进去，我实在犯不够，我不能毕业，他们也别想毕业。要进就跟李思璇说本意，就跑来了。降龙十八掌，师姐，拜拜。电话刚才说那个毕业证书好像再来一颗，我去调查一下好了。好，那拜拜。好，那我们先去保健室好了。这一次交给你了，我们先到保健室哦。这一次交给我喽。把毕业证书还给我们。Give me 毕业证书，否则我掐死你。想要我的毕业证书吗？嘿嘿，先过老子这关吧，看我的万佛朝。这都没有，看我的狮子吼功，喵！我想了，原来狮吼功还有这道小龙家，他们往北院走了。调查完了，那毕业证书就要来一颗。那我们就去拉一颗吧。哈哈，没有想到这么容易就到手了。我看你们毕业典礼怎么继续下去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我们快去找毕业证书吧。在这里，哎，过来，是那个吗？是。不错，没反应。毕业证书哎！耶！走吧，回家。毕业证书。